林志文，我即马甲你讲哦，白海门风的查某，明仔做我的新妇啦。破病佮白海门风的查某，佮较变孝顺啦。你头壳较清醒的啦，离蔡玉茹较远的，有听到无？我甲你讲，你若是无想要我念你哦，想要以后踮伫你的外孙边啊，看伊平安大汉，你就好好做人就好啊。讲有需要为着遐个名利，为着要争伊较开，啊，甲人哦伫遐斗光景，甚至着差点佮付出一条人命呢。为着要叫恁顾出来哦，这拢是秘书的手段啦，你顾好你家己就好啊。志文，算阿伯甲你拜托，重新接受应如，回国做你太太好无？当然嘛，袂用诶！你若要看奇迹出现吼，就叫恁查某囝头毛剃剃去出家啦。为着到时吼，头毛无剃嘛是落了了啦，家己处理吼，较贵气啊。林太太，你敢煞口话讲啊，这尔歹听心？杨明珠，你前门大户来救场，假是阮爸，你安尼做敢袂受过超过？就算志文同意娶你做某，我嘛无同意啦。你的婚姻嘛已经结束啊，感情嘛已经变啊啦。你要再走下去，小休当后世人啊！唔免，这世人还够有机会。月露，好，我来弥补你，好，我再来照顾你，你是不是？哥哥，你给好我。路到这，感着分开行。幸福才会做你的新娘衫。算了吧，忘了吧，不想再牵挂，就让它这样结束吧。飞到这，伤心只有家己写。痛苦不免让你来吃，痛了吧，累了吧，我真想不管他，就让自己再找一个家。无你我像一只天狗的今生不愿放袂记的名。